各位朋友，欢迎回到上马汽车生活频道，我是阿威。今天我们厂里面来了一台 Lexus 的 NX200，然后来做一些日常保养啊，还有比较重要的算更换汽油芯啦。那我们就不废话了，直接拆给你们看，走。 各位朋友，我们外壳已经拆除了，那这边是我们的油箱护板。那 Lexus 这台，它要换汽油芯的话，会稍微比较麻烦，就是要把这个油箱整个做拆除，才有办法换。所以建议，如果你是这个车款的朋友，然后来做更换的话，可以把车开到亮油灯再来，我们技师会比较好工作了，比较好更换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就把一些线路还有固定的拆除，然后来把油箱卸下来。 来，各位观众，可以看到这边现在是我们油桶已经拿下来了，然后这里就是车的底盘，然后这台车底盘还蛮干净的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来着手更换汽油芯了。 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汽油芯已经分解拆下来了。这边是我们的新的汽油芯，正常的零件啦，哈，这个是正常的包装。会建议客人就是尽量更换部品都是以原厂的为主，虽然副厂的可能价格会比较可以接受，可能会有一些公差，或是材质上或制作过程上会有一些不太一样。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新的这个汽油芯去给它弄进油箱，然后给它上车。 现在新的这个汽油芯已经换好了。那汽油芯可以看到它油桶上面的，它的功能简单来说就是过滤汽油中的杂质。那如果这个东西你不去做更换，它会怎样？比较轻一点，它可能会吸到一些杂质，这样。那比较严重一点，可能它堵塞，然后会造成你过路什么的。Lexus Toyota 原厂的规范是这个东西8万公里要换。那这台车已经开了14万公里。好，那我们接着就把这个油箱上车，那这个部分我们就完成了。走吧。 各位观众朋友，那这台我们这样子就已经整理完毕了。那如果你也是 NX 车主，或者你是 Lexus Toyota， 不管其他车都可以，你有兴趣想了解我们的一些日常保养，还有零件更换什么的，欢迎可以下面留言或者私讯我们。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下次有车也一样，马上弄给你看。下次见。超卡，我们下次有车。Just a pack and numbers lacking.